秋风送爽，金桂飘香。时空湖大纽约总代理携时空湖手持翻译器 T1 和翻译耳机，参加了9月23日和9月24日在纽约法拉盛天广商场举办的2023年亚裔同乐营中秋活动。活动中，美国国会议员、纽约众议员、纽约市议员以及泰国、马来西亚、印尼、菲律宾、印度、韩国等多国领事机构应邀出席，并且发表了重要讲话。活动期间，各国各民族的地道美食、民族服装、传统民俗歌舞、民族民间音乐等，都向人们展示了亚裔多元文化的精髓。在展会现场，时空湖总代理作为重要参展商，把可以翻译40个国家、93种方言的手持翻译器和翻译耳机带进展会。展会期间，菲律宾领事还亲自来到时空湖展位，对时空湖翻译器表示了支持和高度的赞赏。期间，印尼家庭、泰国家庭、中国家庭都进行了翻译器现场测试和购买。其他民众也纷纷来到展台，对时空湖翻译器进行了了解和咨询，还多个商家提出了代理时空湖翻译器产品，他们期待把时空湖翻译器产品带进他们的移民团体中。两天的展会在热烈友好的气氛中圆满结束，时空湖翻译器也第一次在亚裔多元文化交流中崭露头角，经受了多语言对话测试的挑战，表现优异，获得了多个亚裔国家人们的喜爱和赞誉。翻译器的优势：40种语言、93种方言的语言翻译器，翻译准确率可达95%，它创造了手持翻译终端的新高峰。0.2秒即时速译，2年的全球免费流量支持全球频段信号，它支持一拍即译，拍路标、拍地图、拍菜单都可以。即使在地球的角落，时空湖翻译器也可以实现多语种沟通。4寸大屏幕，高清易触控，人性化外观设计，手持更舒适，翻译更迅捷。在技术上，它有12N4核处理器、8个翻译引擎，翻译性能领先世界同类产品3年以上。它支持多种翻译模式，13组离线翻译，其中包括问路助手、会议助手、同传对话、语言学习模式等等。它被应用于国外旅游、日常交流、非母语环境问路、用餐、银行、医院、法律咨询、紧急救援等。一机握在手，放心世界走。